我现在是在德国汉堡的一个普通公寓里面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德国的这个普通公寓。你看看对面房子，跟我这个其实就是一样的，属于普通公寓。看看它这个普通公寓的窗户的隔音效果怎么样？大家现在用3秒钟听一下，然后我开窗户。